好，可以，没关系。外带啊，一个蛋，一个贡丸，对。那我们接下来介绍嘉义米糕。嘉义米糕，它就是把糯米淋上一层肉燥。它所谓的一套就是卤蛋加上贡丸，还有免费的柴鱼汤，喝口。它的米糕一定要加蒜泥。这家的蒜泥最浓，水掺的最少，超级浓。来，给你看，来看，淋上去就是这样子。它米糕一定要加蒜泥，还要加辣椒酱，就是也不知道他们哪一排的辣椒酱。忠犬吧？对，应该是忠犬吧。台中人。就这样子。其实台中火车站也有一家，还有草马那边也有一家，可是味道都很相近。但是我喜欢这家的原因是因为它的蒜泥水加比较少，它的柴鱼汤比较浓，而且比较好喝。这一家是我跟我老婆年轻的时候吃到现在，千万记得不要看它小小碗的，你就点很多碗。我跟你讲，男生大概吃2碗就会很饱，女生吃1碗就会很饱。蒜泥就是要加多了，好不好？吃肉不吃蒜，健康少一半。鳕鱼说的，不是我说的。它这是鸭蛋，很好吃的。哪个看？它鸭蛋的话，鸭蛋蛋黄比较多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有是鸭蛋。现在加汤。好，谢谢。我谢谢。他的柴鱼汤是免费加汤，那个老板会自己走过来帮你加满，也是热热的，超好喝的。今天介绍到这里了，跟大家说声拜。